我们在擦标线呢。为什么要擦？因为要打扫，我要打扫地球。地球不要。我们要爱地球。顶着大太阳清扫环境，慈济大学附中的孩子们打扫人来人往的花莲火车站周边，小支烟蒂、口香糖都不放过。我们为了地球好，我们手脏可以洗就好。我们手脏可以洗，可是地球如果它脏掉，没有人帮它洗澡，所以我们可以帮他们洗澡。慈济大学附中18岁校庆庆祝的方式很不一样，出动1800位学生，用1800个小时守护花莲的环境，也带着韩国姐妹校新上中学的同学一起用行动来付出。공장소에서한국에서한번도안해봤는데외국에나와가지고이렇게해서사람들도깨끗한환경에서사람들도많이게뭐지하니까네하니까다니고막그러니까清扫从学校延伸到周围的街道，一路到花莲火车站，大家怀着感恩的心蹲起木林。慈大附中长大了，其实我们真的有那个能耐去好好回头来给我们自己的家，给这个社区，给这块台湾这块土地，我们可以贡献什么？我们这样的付出可以让花莲呢更干净。青春18，守护花莲，慈中18，迈向国际。慈大附中生日快乐！大爱新闻邓明仪、江嘉宇、刘宏志，花莲报道。